台湾的地形和气候特殊，因此有高达600多种的鸟类在这里生存，而且其中还有25种是台湾特有的。如果您想认识这一些鸟类的话，现在在成大医院的艺术走廊有30多幅由台南市野鸟学会所拍摄的照片，而且现在如果使用手机扫描 QR code， 还可以欣赏到小鸟的美丽身影和叫声。这个白耳画眉也是很特殊的，它这一撮好像耳朵的，事实上它是羽毛，一撮这个是它最大的特色。好，这个全世界也只有这边有而已。台南市野鸟学会的成员认真向大家解释鸟儿的姿态跟外形，并示范利用手机的软体功能，将 QR code 扫描一下，小鸟的美丽身影以及叫声就展现在众人眼前。而这些摄影作品全都是由野鸟学会的成员所拍摄的。这次将在成大医院展出30多幅的作品。今日要展览这25种是咱台湾才有的，伊特别是安怎？不止我们的几个有5、6个鸟友提供很特别的展示，另外一个是利用QR code 对，你也听着，我小等的展示给大家看，在郊外拍的 DVD， 很漂亮的 DVD， 还有它的鸟叫声。世界上有9000多种的鸟类。但因为台湾地理环境特殊，即使面积不大，但却能存在600多种鸟类，而且有25种是别的地方所看不到的。来一趟摄影展就能够欣赏到台湾宝岛的珍贵物种。人间卫视台北、台南综合报道。